都说我没女粉，这条视频你要刷到了，可得偷着看，我怕被你女朋友发现了，你会哭。门口接个车，到，没事，可以。车是我一哥们送给他女朋友的，刚开了几天，牌还没来得及上，说是上面多了个水龙头，他吓得不敢开，就拖到我这儿来了。启动一下看看什么故障。女生说的水龙头是亮的，这车抖成这样肯定是缺缸了呀，怪不得不敢开。读取故障码是一缸失火，直接把火花塞换掉就行。安排。火花塞已经全部换完了，整个换下来也只有3个。这种小发动机养护起来还是便宜很多。你要像奔驰 S65的，有24个火花塞，拆下来都有小箩筐了。好了，现在出去试一下。这3缸车踩起来，它也的。这车的设计还蛮有意思，圆灯、圆拉手，仪表也是圆的。反正能圆的都圆了，就连这开关的小档杆圆的也这么精致。这么可爱的小车，哪个女孩子看了顶得住 ？3缸 1.5T， 城市用也够了。不过对女孩子来说，动不动抖不抖无所谓，好看好停车就行了。一圈试下来，水龙头也消失了，其他也正常。回去交车就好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这种小车啊，完全是一个潮品，就算你把它和超跑放在一起啊，也不会觉得它 low。关注杰哥，能开豪车。